像画的那种画板、调色板似的。这里吧，那里还有大棚子。亲爱的柏林女人天下的朋友们，你们好！这次受黄雨欣的邀约，做家门口的风景这一期，离我家最近的就是著名的世界公园。那里的景观别致，鸟语花香，一年四季奇花异草，争奇斗艳。那里著名的中国园林和每年的樱花节、中秋节盛会，美丽的草地早已是我们柏林女人天下的舞台。所幸的是，我在它的边缘又发现了一个宝藏。那是起源于世界公园的边门，那里有一丛野花盛开的草地，那里的草木自由地生长着，绽放出原始的光彩。不远处，在芦苇丛中流淌着一条叫乌勒的小河。说是小河，其实它是非常狭窄的护城河。那是一条 Spree 的支流，一条从冰河时代流下来作为冰川融水的排水道。希望有一天可以放着一叶小舟，在两岸低垂的灌木丛中悠然自在地划船游网。从我家附近 Wollerton Wandenweg 开始，全长15.8公里，足够我探索一段时间了。今天我寻到了乌勒最宽广的河面，它是有110米宽，5米深。湖面上有着天鹅、鸳鸯。乌勒滋润着两岸的水草、灌木，还有艾草、苜蓿、蒲公英、车前草，遍地都是。乌勒的旁边是一座小山，它海拔70米，不费劲地爬到山顶。远眺是一片一片灿烂的油菜花田。乌勒是被游人遗忘的绿洲，但它富有诗意的田园风光却是我们住户的一片乐土。